昨天去挖泥的时候，马上网友说姑姑的衣服破了。那不是破，是时间长过头了，它是闷了。这其实这个皮是垮的，不爱时候。我把你赞助给我买件衣服的，然后邻居给我们做事做的特别多。那要买啊，赞助我自己买。行，我出钱。不买，我自己。妈也是，把个头发去要个戴上去，理哈。我不会听你，我真的不会吃饭了，就弄好了，弄不好看，弄好收拾哈。那真的是一个吧，真是充满了无力的。年底一代的忙。咋子？妈这个理发店不错啊。哎，你看，不错的。老板。什么？在屋里去连包钱哈。对，先吸一哈。就我的妈是不是软呢？软了，哎，不软了。这一下为什么软头发？烫发是么适合烫过的发型呢？你啊，我呢？我要是在那烫的，要是烫那个九七头发了，将顺带的那里烫。我是记得，我记得你啊，以前是转头发呗。哎那我们大概是我的妈适合么的发型呢？你啊，我问你啊。我问我噻。嗯。会适合意大利中年人的发型，单头发。单头发。好看。高台修长一点的。嗯，我感觉就没得其他的改变了。嗯，因为自己个样子头发太单了。太单了噻。是的，我的妈修长啊，都就不行了，单了噻。单了不能放。是的，我的妈，我老爸爸在屋里剃单了。那就是就是弄个砖头发，到时候来弄过。来个做银山噻。我不做银山，那个离婚了，不好去捞。不要紧，你看又没弄过的，上班。对，等下回做，等下回过年做。你还在屋里，平时种田也没得时间去打理。是。平时体力都蛮大，打理。老板，这生意像么样啊？生意还可以。还可以噻。要可以。这过年应该好得很噻。平时怎么样？平时我们基本都是走的回头开。哦。走的老稳了。哎，要那样。哈哈哈。回头开都才生意红火。是的。但是人带人。对。那他的心服务态度好。嗯。但是怎么样，让又让他好呼吸，没得这个服务态度，没得下回拿个钱。是的。那肯定的。你看这个店开了几长时间了？接近30年。开了30年，就是说简单的，就是说现在就装修哈噻。嗯，现在也没哎，以前就是装修10多年以前，现在。啊，已经有10多年了这个店。哎。就我们老的那边的店，但是来的在这边来的少。哦。叫噻，哎，叫。下回把头发修长点，我俩就弄个砖，跟你那个头发太单了嘛。哎，就再剃了个样子。是的，再下回长点，就跟你弄个发型。